9号，美国财长耶伦4天3夜的中国之行结束。他此次行程满满当当，与多名中方财经高官会晤，总时长达10小时。访华期间，耶伦也品尝了云南菌子等多种中国美食。耶伦周日在离京举行的记者会上，以直接、实质性、有成果形容10小时密集会晤，强调此访有助稳定双边关系。那么，耶伦访华行程还有哪些亮点？美国气候特使克里下周也将访问，中美高层对话延续，对两国关系有何影响？来看报道。The relationship between the United States and the People's Republic of China is one of the most consequential of our time. As the world's two largest economies, our nations collectively represent 40% of the global economy. What we do, both in the bilateral sphere as well as on the broader global stage, shapes the lives and livelihoods of the people in our countries and beyond. 在即将离开北京之际，耶伦在美国驻华大使馆召开记者会，并在一开始就强调了中美加强沟通的重要性。耶伦进一步指出，中美之间存在重大分歧，但这些分歧需要清晰且直接的沟通。耶伦也提到了美方的3点主要立场：第一，美方寻求两国之间形成健康的经济竞争；第二，美国仍然存在国家安全的考虑；第三，中美可以共同应对全球性挑战。耶伦重申，华盛顿不寻求与中国经济脱钩，但他强调美方寻求的是所谓供应链的多样性。We know that a decoupling of the world's two largest economies would be disastrous for both countries and destabilizing for the world, and it would be virtually impossible to undertake. We want a dynamic and healthy global economy that is open, free, and fair, not one that is fragmented or forces countries to take sides. 过去4天，国务院总理李强、国务院副总理何立峰、国务院前副总理刘鹤、财政部长刘昆、中国人民银行党委书记潘功胜等中方高层官员以及财经领域负责人先后与耶伦会面。耶伦总结，他在中国的2天时间里和中方官员共进行了约10个小时的对谈，这些对话直接、实质性、有成果。值得一提的是，据美媒报道，8号下午，耶伦与国务院副总理、中美经贸中方牵头人何立峰的会谈就持续了约5个小时。中方发布的新闻稿透露，双方围绕落实中美元首巴厘岛会晤重要共识，就两国和世界经济金融形势、合作应对全球共同挑战等进行了深入、坦诚、务实的交流。会谈具有建设性。中方认为，泛化国家安全不利于正常经贸往来。中方表达了对美方对华制裁限制措施的关切。中美双方同意就应对全球性挑战加强沟通与合作，双方同意继续保持交流互动。耶伦在9号的记者会上强调，与中方的一系列沟通富有成效。No one visit will solve our challenges overnight, but I expect that this trip will help build a resilient and productive channel of communication, China's new economic aim. 深圳卫视注意到，耶伦在访华期间多次强调中美元首外交对两国关系的引领作用。他还引述了习近平2021年11月与拜登视频会晤的金句。We believe that the world is big enough for both of our countries to thrive. Both nations have an obligation to responsibly manage this relationship, to find a way to live together and share in global prosperity. 2021年11月16号，习近平与拜登举行视频会晤，这也是拜登政府上台后中美元首举行的首次视频会晤。习近平当时对拜登表示，地球足够大，容得下中美各自和共同发展，要坚持互利互惠，不玩零和博弈，不搞你输我赢。2022年11月，中美元首巴厘岛会晤时，这一金句再次被提及。外界注意到，2013年习近平担任国家主席后首次访美时，曾对中美关系表示，宽广的太平洋有足够空间容纳中美2个大国。观察指出，从宽广的太平洋到宽广的地球，中方领导人对于中美关系的论述正在做加法，是超越零和博弈的体现。而耶伦访华期间引用中方说法，也对外传递了积极信号。
耶伦在与李强、何立峰以及在华经商的美国企业家交流时多次表示，美方不寻求赢家通吃。他还表示，美方寻求与中方展开良性竞争。外界注意到，耶伦这种说法也与中方多次强调的中美不玩零和博弈，也不搞你输我赢相呼应。所以这种表态表明了这个耶伦表达了一种与中国保持这种稳定接触的这种一种愿望、一种姿态。从第二点呢，我觉得耶伦呢还是想对既有的美国对华经济科技的扼压政策进行合理化解释。那第三个层面，我就想，他表达的一个词呢，就是希望中国能在全球经济治理，也就是说宏观经济政策协调、气候变化以及发展中国家债务面，中国呢能给美国能够采取一些协调一致的行动。海内外社交媒体也高度关注耶伦此次北京访问。他6号刚刚抵达北京时，就有媒体报道，他与接机的中国财政部国际经济关系司司长杨一鸣握手近20秒。当时北京上空刚好出现了一道彩虹，耶伦经提醒后抬头欣赏。知名公众号玉渊谈天也分析了这道彩虹的寓意，认为中美关系要带着诚意，互相尊重，才能雨过天晴。次日，国务院总理李强在会见耶伦时再次使用了彩虹作为比喻，笑称耶伦在机场抬头见彩虹照已成经典网红照，强调在风雨中不应只盯着脚下，也应抬头仰望，相信中美关系也会迎来雨后见彩虹。新加坡联合早报认为这释放出温和的信号。此外，耶伦在北京享用中国美食也引发网友高度关注。他抵京首日第一顿饭就是在美国驻华大使伯恩斯等人陪同下到三里屯品尝云南菜。耶伦使用筷子很熟练，看来没少吃中餐。他当天还品尝了云南特色菌子剑手青，也被网友直呼内行。还有报道称，耶伦等人吃了一盘剑手青还嫌不过瘾，总共吃了4盘。值得注意的是，耶伦用餐时没有选择包厢，而是坐在大堂的餐台，期间还对餐厅的其他客人点头微笑，被形容笑容明媚，看起来心情不错。8号，耶伦在北京会见了6名女性经济学家。路透社认为，这与耶伦是第一位担任美国财政部长和美联储主席的女性有关。一名美国财政部官员表示，耶伦意在获得一个与正常政策结构之外的一些人互动的机会。美国财政部没有透露参与的女性姓名，不过有网友注意到，经济学人中国区总裁刘倩等女性经济学者与耶伦会谈。6月，在天津举行的夏季达沃斯论坛上，刘倩曾表示，亚洲依然是全球经济的主要增长引擎，受到舆论广泛关注。据悉，这场餐叙在北京东方君悦大酒店长安1号餐厅举行，菜品也全都是中国地方名菜，包括老式果木烤鸭、剁椒鱼头、干煸四季豆、宫保鸡丁等。美媒注意到，中国舆论场对于耶伦此访的热议，特别是对访华花絮的关注，也体现了双边关系缓和的迹象。2011年，时任美国副总统拜登访华期间，同家人前往知名餐馆姚记炒肝用餐，就曾一度成为热门话题。而近些年，中美关系紧绷，加上美方官员访华时在中国停留的时间有限，花絮的热闹景象也比较少见。但美国舆论对耶伦就非常刻薄。耶伦在北京期间与中方会见时，以中国传统礼仪互相鞠躬，却被美国《纽约邮报》刻意曲解为卑躬屈膝。观察指出，这显示美国社会对华不友好的氛围依然十分严重，也显示耶伦此访在美国国内政坛所遭遇的困难。美国《纽约时报》认为，耶伦访问北京存在诸多考验，因为他需要让中方相信，美国以国家安全名义阻止中国获得半导体等敏感技术的一系列措施，并不是为了损害中国经济，而这对于中方而言是不能接受的。与此同时，耶伦访华期间，中美经贸博弈仍在持续，中国宣布管制加者出口，美国也计划出台禁令，限制中国公司使用美国云计算服务。此轮中美接触后，双边关系有多大程度的改善，仍有待观察。他的这个自由裁量的这种，或者说在对华决策方面，他能够行使的这个权力空间不大，更根本的是贯彻这个拜登政府的这个对华政策。所以呢，他是希望在既有的政策框架下来争取这个中国方面的这个合作，
与协调。我们不要只期望这次这个访问能给中美关系带来多大的转折性变化，但是我相信，从上次布林肯访华到这次耶伦访华，以及后续双方可能还要保持这种高层交往这种态势，还是会延续下去。对于耶伦此次中国行，国际媒体高度关注，多家媒体都对中美不可能脱钩断链的说法表达了认同，并认为中美两国在具体问题上的做法将极大影响国际经济走势。有专家表示，中美双方释放了温和信号，但由于受到拜登政府内部的压力，耶伦此访也如同在走钢丝。新加坡亚洲新闻台的报道从耶伦在北京的第一顿饭是从三里屯的一家云南菜餐厅说起，认为耶伦传递出轻松的气氛，代表了中美双方传达出的积极信号。She went to a Yunnan restaurant, and a photo of her eating there is now going viral on social media, with netizens commenting about how she loves Chinese food because she ordered 4 plates of mushrooms and how well she used the chopsticks. I don't know if you can call that chopsticks diplomacy, but today we also saw Premier Li sitting side by side with Secretary Yellen, both of them smiling. The whole atmosphere looking very friendly and relaxed, quite different from the mood surrounding Blinken's trip last month. 耶伦的专机落地北京时，首都机场出现一道彩虹，这道彩虹刷屏国际舆论。美国哥伦比亚广播公司则重点关注了李强总理风雨过后必见彩虹的比喻。Everything from iPhones to solar panels to soybeans, worth an eye-watering almost $700 billion. It's crucial to both countries. The premier, who knows Yellen from previous meetings, seemed in a receptive mood. In his welcoming remarks, he said, the U.S. and China would surely see more rainbows after going through the wind and rain. The goal of this trip is to pave the way for more talks. 半岛电视台网站的报道也认为，尽管有人谈论中美之间的经济脱钩，但最新数据显示，在经历了5年贸易战和疫情造成的破坏之后，两国本质上强劲的贸易关系在2022年出现反弹。随着美国对中国消费品需求的增长，以及中国对美国农产品和能源需求的增长，去年两国贸易额达到6900亿美元，创历史新高。报道还引用中国美国商会会长迈克尔·哈特的话表示，人们必须认识到商业和政治是2个不同的事物，这一点很重要。印度媒体《第一邮报》表示，尽管中美双方有许多利益冲突，也有许多缓和关系的尝试并未见效，但所谓中美脱钩仍然是不可能的。 You heard her. Decoupling is virtually impossible, and she's right. These are 2 of the world's largest economies. China is among the top 2 holders of U.S. debt. The Chinese market is crucial for American companies, so decoupling is a loss-loss proposition. 第一邮报还认为，尽管美方经常谈论与中方接触和建立工作关系的必要性，但实际上美方的政策并没有反映出同样的态度。日本时报和彭博社都关注了耶伦关于美中关系在此行后更加稳固的表态。报道提到，在中国期间，耶伦举行了10个小时的会谈，其中1半时间是与中国国务院副总理何立峰一起度过的。这是自中国新的经济团队上任以来，2位政策制定者之间的首次广泛交流。日本广播协会就认为，中美双方在具体问题上的态度将会影响全球经济的未来。 On multiple issues, a huge gap exists. It will be important to see whether both sides will show flexibility on specific issues, as this will show the future of U.S.-China relations and the global economy. 法国国际广播电台的报道提及，耶伦在访华之行中为拜登政府的立场辩护，即美国并不追求与中方进行赢家通吃的斗争，而是希望参与健康的经济竞争，使2国长期受益。美国消费者新闻与商业频道就对此评论称，耶伦此访面临来自拜登政府内部的巨大压力，如同在走钢丝，试图在中美之间找到一个平衡点。Her colleagues in the Biden administration, many are not where she is with respect to China. I think the business community certainly wants this to be a thaw, but if you talk to many in the Biden administration, Contessa, they see this as a continuation of an attempt to put in place the guardrails that they think is necessary as we move deeper into competition. So not a thaw in the sense that this is going to return
to the days or the era where cooperation and engagement underpin the relationship. The proof happens after the meeting with the action. And at the moment, I see on both sides a lot of national security related, competition related policy action still in the pipeline. So I don't think we're out of the woods yet here. 好，相关话题马上来连线北京大学美国研究中心主任、北京大学国际关系学院教授王勇。王先生你好。耶伦的访华行程已经结束，这4天3晚的中国之行有哪些亮点值得关注呢？双方的关系啊变得越来越复杂啊，竞争越来越激烈。但是呢，现在在双边关系当中存在的一个非常大的一个问题啊，中美双方呢缺乏定期的这样一个在高层的这样一个互动啊。这次呢他的来访可以说继这个布林肯国务卿之后这个访问可以说是非常重要。中美双方呢正在建立这样一个高层的一个沟通未来呢还有更多的这个高官的赴访。第二个方面就像他所说的中美高层双方的对话呢是直接互有成效的，也沟通的时间比较长沟通的议题呢比较广泛，双边的关系双边的经贸关系相关的议题全球经济的稳定、宏观政策的协调等等的问题包括债务方面的处理等等都涉及到了应该是说这次沟通是非常充分也非常有必要。第三个方面呢，我觉得也做一个亮点吧，就是耶伦部长呢是在访问中国期间还是跟中国的经济学家这个社会人士有所接触这个实际上呢通过他们的视角呢也能够增进他对于这个中国现当代变化的理解说中美双方呢现在最缺少的是沟通缺少的互信耶伦部长的访问呢应该是为这个改善中美之间的交流应该会起到一个很积极的作用。当前的中美关系有一个积极的势头，中美双方都在强调两国元首巴厘岛会晤达成的共识。那您认为这又意味着什么呢？中美双方呢这个不仅是这样存在这种竞争的关系，中美之间呢还必须要防止呢这样一个分歧、竞争失控导致擦枪走火导致呢两国关系呢陷入到重大的危机当中。另外一块，我觉得还有一个这个共识呢中美双方也可以呢聚焦于双方能够合作的领域开展合作防止呢中美关系呢再进一步的下滑这是非常重要的共识。那么当前呢这个中美双方都强调要回到这个共识非常重要为后续的一个阶段的中美关系改善发展呢创造了一个氛围了。但是呢中美关系现在受到很多因素的一个干扰特别是美国国内政治的干扰比如说此前的所谓的这样一个美国所谓的这样一个间谍气球中国呢所讲的无人飞艇的这个事件实际上是在美国国内这样一个复杂的一个两党政治之下呢实际上它的影响被大大的放大了所以说成为两党政治斗争的一个工具。那么中美关系呢成为了它内斗的牺牲品就像美国现在也是官方正式承认的并没有发现这只气球带有什么这个间谍的这样一个收集信息的一个功能所以说这一块呢我觉得是非常重要。美国方面也必须要为呢改善中美关系改进中美双方的沟通，防止擦枪走火做出更多的努力。美国国务院已证实，白宫气候问题特使克里下周将访华，中美高层对话持续。那您对接下来的中美关系乃至大国博弈如何前瞻？中美两个大国将长期处在这样一种关键博弈的阶段。当然说有人说可能要20年、30年我个人觉得倒不会那么长的时间我觉得中美可能有10年15年左右的时间基本上就能够决定这场这个博弈的一个结果了所以当下呢是一个最紧要的一个时期了。那么对于中国来说我最重要的是做好自己的事儿沿着我们当前选择的道路继续坚持改革开放的一个国策打造呢世界一流的这样一个营商环境吸引更多的人才、更多的资本到中国然后呢让这个经济呢
保持持续快速的发展，让人民呢可以说呢就是说能够获得呢最大的一个获得感和实惠这是可能是一个最重要的那么在战略上来说我们要开展呢有效的外交比如说要坚持这个与国际社会一道共建人类命运共同体在全球治理这个方面更多的来这个实施这个中国的一个方案推动呢国际和平和发展的这样一个事业。那么中国呢现在也正在做的，我想这样做下去就会一方面我们有更坚实的国力基础跟美国进行竞争。另外呢，在国际的环境方面，在国际关系方面呢，我们呢也能够逐步的获得主动的地位占领呢这样一个道义的制高点。我想到那个时候我想呢中美关系呢随着这样一个国力的这个差距的缩小我想美国方面呢最后呢也不得不要采取呢跟中国合作的态度要转变它的这样一个对华的一个政策。当然说在这个过程当中中美之间呢要特别小心，要防止擦枪走火因为这个美国方面采取的一些挑衅的一个行动，会导致呢中美双方之间兵锋相见所以说在这个方面，我觉得中美之间保持沟通特别是延续当前这样改善关系的势头非常重要。好，谢谢王勇先生在线和我们分享您的观点，谢谢。全面与进步跨太平洋伙伴关系协定及 CPTPP 成员国部长级会议下周末将在新西兰举行，英国已被确认将成为 CPTPP 正式成员。此后 ，CPTPP 会将注意力转移到其他申请国名单上。中国商务部已于上个月透露了最新申请推进情况。那么，中国入群之路还远吗？加入 CPTPP 将如何助推中国深化改革、扩大开放？又将给地区和世界带来哪些利好？来看报道。7月15号至16号 ，CPTPP 成员国部长级会议将在新西兰举行。据悉，英国贸易大臣受邀参加签字仪式，届时英国将成为 CPTPP 正式成员，同时也是欧洲第一个加入该协定的国家。2021年2月，英国正式申请加入，今年3月获得批准，历时2年半。英国也是自 CPTPP 成立以来，继11个创始成员国之后，首个被接纳的国家。英国舆论对该国脱欧之后达成这项最大的贸易协议感到振奋。英国首相苏纳克在一份声明中称，这是历史性的举措。苏纳克此前多次表达了对英国加入 CPTPP 的渴望。That's an amazing opportunity for British businesses to trade with new markets on the international stage and a huge boost for growth in our economy back home, creating lots and lots of jobs. 英国首相府最新发表的声明表示 ，CPTPP 拥有超过5亿人口，在英国加入之后，其经济总量将占到全球 GDP 的15%。加入 CPTPP 有望使英国经济增长折合约达153亿人民币。英国出口到其他成员国的99%商品可以享受免关税贸易，其中包括奶酪、汽车、巧克力、机械等英国的关键出口产品。新西兰贸易和出口增长部长米安·奥康纳表示，像英国这样的7国集团经济体加入 CPTPP， 可以将大西洋带到印太地区，并增强本地区对基于规则的贸易体系的支持。英国对外贸易和投资，它的深度和它的范围进一步的拓展，能够提升英国的经济增长，就是 FTA 就更多了包括文莱，包括马来西亚。那另外一个方面呢，其实它的关税和非关税壁垒就有大幅度的一个降低。比如跟墨西哥之间，它在乳制品方面，比如奶酪方面，它的配额就能大幅度的提升6500吨，巧克力包括糖果就直接实现零关税。CPTPP 前身为跨太平洋伙伴关系协定，也就是 TPP， 由新西兰、新加坡、智利和文莱4国于2002年发起。美国曾希望将其打造成一个美国主导的经济集团，目的是将中国排除在外，以遏制中国发展。但时任美国总统特朗普认为 TPP 的标准太高，损害了美国的利益，因此半途而废，宣布退出。其后由日本接手，改名为 CPTPP 继续推进。2018年3月，11个创始国签署新协定。
早在2019年11月，中方就提出要积极考虑加入 CPTPP。外交部稍早前表示，当前中方正与各方保持着接触、沟通和磋商。彭博社指出，若最终成功，中国将成为 CPTPP 成员国中最大的经济体，这将进一步巩固中国在地区贸易和投资领域的中心地位。当然 ，CPTPP 也将获得重大好处，消费者数量将增加3倍， GDP 总量将扩大1.5倍，区域合作的规模和影响力将显著扩大。深圳卫视梳理发现，目前已经有越南、新西兰、新加坡、马来西亚等 CPTPP 成员国明确表示支持中国加入。去年 CPTPP 轮值主席国新加坡的总理李显龙表示，中国的加入是好事。近期访华的新西兰总理希普金斯、马来西亚贸工部长东姑扎夫鲁和越南总理范明正都在北京表示欢迎中国加入 CPTPP。越南政府还强调，越南愿同中国分享有关加入 CPTPP 的相关信息和经验。数炸弹受到联合国及国际舆论的强烈批评，这种炸弹因极不人道被多数国家禁用。美国是不顾国际社会强烈反对，仍在使用技术炸弹的极少数国家之一。当地时间9号，美国总统拜登抵达英国展开访问，期间将会见英国国王查尔斯3世和首相苏纳克。据悉，这将是美英领导人近期内的第5次会晤。预计拜登将与苏纳克商讨北约峰会和乌克兰问题等。值得注意的是，6月下旬重建乌克兰国际会议已经在英国举行。分析指出，这是在为7月11号至12号在立陶宛首都维尔纽斯举行的北约峰会做准备。还有美媒认为，这次北约峰会可能将决定乌克兰冲突的进程。值得注意的是，乌克兰总统泽连斯基也将出席这次北约峰会。他已经对媒体表示，希望乌克兰在峰会上收到加入北约的邀请。近期，泽连斯基先后访问了北约多个成员国，寻求获得他们的同意。但是美国拒绝北约接纳乌克兰。拜登就在前往英国之前对媒体再次强调不支持乌克兰现在加入北约。他同时强调，这不会影响北约盟国向乌克兰提供武器。令全球主流舆论跌破眼镜的是，7号美国总统国家安全事务助理沙利文宣布，美国将向乌克兰提供一项价值8亿美元的援助，当中包括集束炸弹。First, we base our security assistance decision on Ukraine's needs on the ground. And Ukraine needs artillery to sustain its offensive and defensive operations. Artillery is at the core of this conflict. 俄罗斯外交部发言人扎哈罗娃对美方提供集束炸弹表示强烈谴责，称这是拜登政府反俄政策的又一表现。扎哈罗娃说，美国的目的是尽可能的延长冲突和战斗，直到只剩最后一个乌克兰人。联合国秘书长副发言人哈克表示，联合国反对在俄乌冲突中使用集束弹药。Secretary General supports the Convention on Cluster Munitions, which, as you know, was adopted 15 years ago, and he wants countries to abide by the terms of that convention. And so, as a result, of course, he does not want there to be continued use of cluster munitions on the battlefield. 集束炸弹俗称子母弹，即在与一般炸弹同样大小的弹体中装入数个至数百个子炸弹，它可在空中分解，借由散布子炸弹到广泛地区造成区域性杀伤，威力巨大。然而，集束炸弹在被投掷时，一些子炸弹不会立即爆炸，而是散落在各处。在冲突结束很久后，一些平民可能会触发这些哑弹，造成伤害。据统计，集束炸弹子炸弹的哑弹比例曾介于10%至40%之间。2009年，美国国会通过法案，禁止出口哑弹率超过1%的集束弹。五角大楼发言人莱德近期透露，最新测试数据表明，美国此次援乌的集束弹哑弹率已降至不高于2.35%，不符合出口法律。但拜登7号援引对外援助法，绕过出口限制。Problem with cluster munitions is dud rate, because these munitions drop large numbers of what are bomblets. Depending on how they land, some of them don't go off and will hang around, and that number is anywhere from 2% on up, depending on the terrain. And civilians can happen upon these duds, and they can cause civilian casualties. 美国总统拜登则选择上电视节目给自己辩护。
It was a very difficult decision on my part. This is a war relating to munitions. And they're running out of that ammunition, and we're low on it. 拜登表示，美国并未签署集束炸弹公约。他强调自己做出这一决定是接受了美国国防部的建议，辩称提供集束炸弹并不是永久性的，而是一个过渡行为，直到美国能生产更多的155毫米口径榴弹炮弹。拜登认为，在这之前，乌军需要借助集束炸弹等武器来阻止发起反攻。北约支援了乌克兰弹药这么久呢，实际上它的这个弹药库有点见底。那么集束弹药呢，它库存还比较丰富。据报道呢，就说这个美国方面大概有个300万发的这样的存量。实际上，在过去几个月里，乌克兰总统泽连斯基一直呼吁美国提供集束炸弹。泽连斯基认为，这是杀死躲在战壕里俄罗斯士兵的最好方法。在美方宣布援乌集束炸弹后，泽连斯基和乌克兰国防部长列兹尼科夫均对美国适时和急需的援助表示欢迎。列兹尼科夫还在社交平台发文阐述乌克兰使用集束弹药的5大原则：不会用于俄罗斯领土，不会用于城区，乌方将严格记录弹药的使用，战后将优先处理哑弹，并实时通报西方盟国相关情况。他表示，上述承诺已以书面形式提交给美国国防部。由于这个俄罗斯在整个的这个乌东地区它已经要塞化了所以说这个集束弹药呢对于这个战争的帮助呢是比较大的所以说呢它是有一定针对性的，确实可以削弱俄罗斯在防御上的一些优势。目前全球有120多个国家签署了禁止使用集束炸弹的集束弹药公约，但是美国、俄罗斯、乌克兰均未签署该公约。德国、西班牙等欧洲国家反对美国向乌克兰提供集束炸弹。更值得注意的是，包括英国在内的铁杆盟友这次也表示强烈反对。Well, the UK is signatory to a convention which prohibits the production or use of cluster munitions and discourages their use. 美国主流媒体普遍认为，集束炸弹无助战场形势的改变。微软全国广播公司发表题为《乌克兰战争已经很可怕了，美国将使情况变得更糟》的评论文章称，无论乌克兰对使用这些武器做出什么承诺，在任何战区使用集束炸弹都是不应该的。近20名美国国会民主党人也对拜登政府的这一决定表示失望。美国民主党籍参议员默克利称，这是拜登政府的严重错误，美方将不得不为此付出难以承受的道义和政治代价。原美国中央情报局分管反恐事务的官员吉拉尔迪说，大多数国家认为使用这类武器等同于战争罪，类似于使用毒气或化学武器。美国政府的这一决定表明了美方的伪善。俄军事专家安德烈·科什金分析称，美国此前拒绝向乌克兰提供集束炸弹，现在改变了立场，原因很可能是乌军在战场上的反攻没有取得成功。颇为讽刺的是，在俄乌冲突爆发后，美国曾指责俄罗斯使用集束炸弹可能触犯战争罪。美国此前曾经抨击过俄罗斯在乌克兰境内使用集束弹药所以这个既然如此的话呢，它就有一点双标。美国在历史上曾多次在实战中使用集束弹药，多次引发国际争议和批评声。2003年4月，美国面对军事实力远低于自己的伊拉克，投下150枚集束炸弹。每枚集束炸弹包含4000枚子炸弹，这60万枚炸弹在打击伊拉克军事力量的同时，也炸死了成千上万的伊拉克平民。而在阿富汗战争的前3年，美军就投下了1500枚集束炸弹。美军最大规模投下集束炸弹是在越战期间，为封锁胡志明小道，美军在越南和老挝境内累计投下约2.6亿颗集束炸弹，造成4万多人死亡，6万多人受伤。在老挝，战争结束后，每年都发生100余起误触爆炸事件，已造成2万多人死亡。美国反战组织粉色代码在官网发表声明，呼吁美国民众阻止白宫向乌克兰提供集束炸弹。该组织联合创始人梅迪亚·本杰明表示，美国将集束炸弹转让给乌克兰是可怕的，他们将在几十年内杀死和残害当地居民。乌克兰有重复越南、老挝和柬埔寨悲剧的风险。好，稍后马上来连线特约评论员陈斌，陈先生你好。
美国不顾联合国及多国反对，依然决定向乌克兰提供集束炸弹。那您分析为什么要这么做呢？这对俄乌军事冲突有何影响？主持人好，集束炸弹呢也叫做脏弹，或者呢称作是令人憎恶的武器。一发炮弹打出去，会释放出大量的小炸弹，可以在大范围不分青红皂白的造成杀伤，可以地毯式的消灭敌军，瘫痪机场以及广大地区布雷，阻碍敌军前进。乌克兰反攻每天呢需要7000到9000发炮弹，所以呢美国便不顾盟国反对，决定呢对乌军援助集束炸弹了，希望呢能够以更少的炸弹来摧毁更多的目标。美国从2003年使用集束炸弹打了伊拉克、阿富汗战争之后呢，基本上就没有用过这类弹药，用了也是一些小批量的，因此呢有很大的库存。那么按照美国国会议员的评估美国起码呢还储备有300万枚集束炸弹。于是呢，拜登政府就决定用这批脏弹以缓解美国和其他北约国家在对乌弹药供应上的压力。那么美国提供的集束炸弹对当下俄乌军事冲突有什么影响呢？一呢会导致战争升级，就像俄罗斯所说，这将促使俄军采取应对措施，以反击恐怖主义作战方式。当然了，俄军也在使用集束炸弹，可能呢用空袭的方式把更多的集束炸弹投往乌克兰西北地区，扩大杀伤范围。二是对乌克兰反攻注一臂之力，有可能用集束炸弹突破俄军的防线和布下的地雷阵，战争呢会更加的激烈。三呢是美国和盟国之间就军援集束炸弹的分歧，也可能导致其他方面的分歧进一步的扩大。不管美国如何为集束炸弹辩护，但是用在乌克兰战场就是超越了伦理界限，会持久危害所处系地区无区别的打击平民。华盛顿呢一样迈出了危险的一步，一样犯下了战争罪。使用集束炸弹算不算犯下了战争罪？那西方盟国的反对与阻挠为什么没能奏效呢？世界上大多数国家认为使用集束炸弹是违反国际法的，因为呢总会伤害到平民。西班牙的国防大臣罗伯雷斯强调，这是美国的决定，而不是北约的决定。西班牙认为即便呢在合法防御情况之下，也不应该使用这类武器。法国和联合国秘书长古特雷斯呢也是反对美国的决定。只有乌克兰对美国表示感谢。总统泽连斯基呢在推特上点赞来自美国的庞大而不可或缺的国防援助计划，谢谢美国人民和拜登总统。那么北约盟国反对美国能有点效果吗？反对美国呢，只是因为他们签署了奥斯陆公约，是对国际法的尊重，但是呢没法阻止美国向乌克兰提供集束炸弹。他们可能呢还在暗地里理解美国的做法，并且期望乌克兰危机尽快的结束。好，谢谢陈斌先生在线和我们分享您的观点，谢谢。在得到国际原子能机构相关报告的背书后，日本原子能规制委员会7号将福岛核污染水排海设施验收所谓合格证交付给东京电力公司，标志着排放设施准备工作全部完成。日媒预计，日本政府最有可能在8月中旬正式开始将核污染水排入太平洋。而国际原子能机构总干事格罗西在韩国机场被抗议民众围堵，被迫改道才能走出机场。日本首相岸田文雄7号强调，在今年夏天正式开始排放福岛核污染水的计划没有改变。内阁官房长官松野博一也强调，这是绝对不能拖延的课题。日本共同社据此判断，岸田内阁很可能会召开会议，敲定具体开始排放的日期，推测最快8月中旬启动排放。观察认为，日本政府执意推进将福岛核污染水排放入大海，离不开国际原子能机构本月4号发布报告为其大开绿灯。但这份报告没有回应受到放射性污染的海水持续对人体的损害、食品安全和环境安全等核心议题。外界也认为，国际原子能机构不是批准排放核污水的合法机构。太平洋岛国巴布亚新几内亚前总理表示，国际原子能机构报告不能让民众
众幸福，将继续向联合国和其他相关国际机构提出质疑。受害最深的日本渔业协会表示，即将向东京电力公司再次提交约 3.3 万份签名，反对排海计划。韩国共同民主党决定考虑提案立法全面禁止日本海产进口，以获得超过105万韩国民众的联署支持。英国资深核环境专家肖恩·伯尼曾在福岛等地工作了近30年。伯尼指出，虽然日方声称排海是各国核电站的惯例，但他认为福岛核污染水和安全运作核电站的正常排放性质完全不同，日本在偷换概念。In the sense that this is water that's come into contact with melted nuclear fuel. This is the nuclear fuel inside the reactors. That isn't a normal nuclear operation. So it's disingenuous, it's not correct for the Japanese government to basically say this is the same as routine discharges. 核污染水的成分複雜，有日本核物理學者指出，還沒搞清楚危害就直接排放核污染水是很危險的。これもテルルという元素なんですけど、毒性がですね、この青酸カリに匹敵するくらいの毒性があるんですね。で、そういったテルルについては全く東電は触れてないですし、規制委員会も特に触れてないですね。やっぱり燃料デブリの中には何十キロというテルルがその生成しているわけですから、やはり危険なことだというふうに思いますね。国际原子能机构它只是一个国际组织，它只能提出一些建议权，它没有这个授权日本排海的权利。国际原子能机构它是依据日本单方面提供的数据做出的一个结论，所以说就是缺乏客观性和缺乏公正性。那么这些数据呢，具体有多大的可靠性呢？具体有多大的准确性值得怀疑。在国际舆论的压力下，7号主持报告发布的国际原子能机构总干事格罗西对路透社透露了一个惊人的事实，证实了共同撰写报告的国际专家组并未完全就报告结论达成一致的传闻。Any concerns or I heard that being said. I'm not sure, but again, what we have published is scientifically impeccable. 格罗西还将锅甩给日本政府，表示国际原子能机构不对日本政府的决定负责。We do not endorse the plan or recommend this to be done. We say this plan is consistent with the standards. 深圳卫视注意到，格罗西接受采访是在赴韩国之前。据悉，他访问韩国是游说韩国政客和民众接受日本排海的事实，不料遭到韩国民众的强烈不满。7号晚间，他乘坐飞机抵达首尔金浦国际机场时，遭到大批示威者的当面抗议。为了安全离开航站楼，格罗西一行人不得不临时改变路线，在安保人员的保护下，仓皇逃离现场。 어젯밤 김포공항 귀빈실 앞 그로시 사무총장의 입국 소식에 시민단체 회원들이 몰려들었습니다. 밤 11시쯤 공항에 모습을 드러낸 그로시 사무총장은 시민단체들의 거센 항의에 부딪혀 다시 공항 내부 귀빈실로 몸을 피했고 외교사절이 한국을 찾자마자 항의 시위로 입국길에서부터 난항을 겪은 건 이례적인 일입니다. 韩国距离日本很近，日本一旦开启排放核污染水入海，韩国将深受其害。韩国是海盐生产大国，以海盐为原料的竹盐等产品被开发成多种商品，但近期韩国超市的盐被抢购一空。韩国民众普遍对国际原子能机构自损公信力给日本背书感到愤怒。最新民调显示，超80%韩国人反对此事。格罗西访韩3天。 韩国民众抗议3天。据韩联社报道，格罗西9号会见韩国最大在野党共同民主党议员时，也遭到对方当面怒怼，称国际原子能机构从一开始就没有遵循中立和客观原则，偏袒日本。对于前一天格罗西对媒体声称可在核污染水中游泳的荒谬说法，韩国议员表示匪夷所思。 대한민국 국민들은 굳이 오염수를 마실 생각도 없고
오염수에서 수영할 생각도 없다는 점을 말씀드립니다. 但韩国政府的官方态度完全不同，力挺国际原子能机构的报告，还声称韩国自己的分析也发现排放不会对韩国海域造成任何有意义的影响。韩国总理韩德洙上月还表示，愿意喝下日本福岛核污染水。 총리께서도 이 후쿠시마 오염 처리수를 마셔도 좋다고 생각합니까? 완전히 과학적으로 처리가 된 거라면은 우리의 그 기준 WHO의 음용의 기준은 11,100베크렐입니다. 그러니까 그 총리는 기준에 그 안전이 검증되면 마시겠어요? 저는 완전 기준에 맞다면 저는 마실 수 있습니다. 마실 수 있어요? 네. 그 우리가 한번 공수를 해볼까요? 네, 그렇게 하시죠.